竟然是真的！我的小兰该不会……放心，就算吃了，我也让它吐出来。吃了！好，前去！贱的，我妹妹飞出来了呀！谁给我丢的？小心！跟着我！不要快走，帮我保护基里！走，前！怎么回事？身体好肿！一帆，你没事吧？好痛啊！快闪开！麦芽，快跑！快跑！放心，有我在，不会让你受伤。从今天起，虎头怪就是我的好朋友。一帆，一帆。一帆是我第一个朋友，我绝不允许你。